今天天气好好，开钓，但是咱们今天自己先不上场。男生，你要钓鱼不？带你去钓鱼。钓鱼。猪醒了，猎杀。美女，我带你去钓鱼，去不去？我不会钓鱼啊。没关系，咱们在教新手钓鱼。猪醒了，猎杀时刻。帅哥，你会钓鱼吗？你钓过鱼吗？钓过。我们现在在挑战教新手钓鱼，要不要去试一下？我教你们钓鱼。哎，不用，钓他吧。钓鱼吧。钓他吧，还是钓他吧。没关系的，没关系，我们教新手没钓过没关系。不会钓。教会的。好，钓他试一下吧。哎，我家里可以钓鱼，我们就在这个阳台上面钓啊。怎么样？我这个地方？哎，还可以啊，有茶，什么都有，怎么还有个厕所啊？那是你的杆子，咱们今天用路亚钓。怎么甩？你先收到那个上面，打开线背才能丢，然后从这下面这样轻轻一荡，如果荡过了你就握着线背，就刚好落在那里，可以了，留个这么高，然后这线装到这边，握着这个线，那个食指，打开线背。哎，打开线背，然后丢的时候松这个食指就可以了。你再捏一下，哎，哦。丢树上去了，你这个丢的挺远。好，丢树上了，这个丢的太远了。发射目标，一把成功，不成功可以跳下去。嗯，跳，在耳铃里面加点酒米，两个是分开，这样一拉就可以了，已经可以自己搞定了。来抛竿，架到一个凳子上，来把这个线收紧，挂个铃铛挂到杆梢上面，鱼吃了这个会报警是吧？守它。收，吃下鱼，我去，吃下鱼，收，我靠，猝不及防，真的新手保护器，我去。没，收，来，可以哦，新手保护期啊！把铃铛取掉，来给我，我去，这么大，我去，新手保护器的钓的这么大，我操鱼，慢点，我下去搞，你下它，跳下去，对，我在跳。我去，真的新手保护期呀、直接草鱼都搞到了。不要啊！不要跳了，危险动作。我怀疑你钓不到，我就没搞楼梯了啊。哎呀，不用，就这样，稳着它，我下去抄，我真的比较高。哎，我比你还激动，我跟你讲。我去，溜。哎呦，哇塞，手的割了一下，请勿模仿，不要抓线，来吧，我去，你这个新手厉害了，可以的，差点跑了，哇，勾到一点嘴皮，这个鱼差点跑掉了，哎。来吧，展示举起来。新手保护期，今晚加餐。哇塞，厉害了！今晚加餐可以了，红烧鱼啊。你真的是新手吗？我想问。真是新手，包的，真的。我去，看他手法应该像新手，你真的有新手保护期。现在他说他教这个新手钓，换人了，当师傅。换个当师傅。草鱼来了就是一群，应该还有，拭目以待。这一回我家。当时估计要对嘛。哎呦，等一下，吃下，我觉得，哎，吃下，慢慢来，哎呦。没事稳。等一下，下一条。哎，今天搞了一条啊，要不是时间不够，继续搞。兄弟们，来了，要去上课了。上课啊！再催我们去上课了。好了，兄弟们，下次再钓了。下次再见。2小时后，我下来给那个学生抓鱼，没想到，那啥玩意？
单钩还能挂底啊！哦，哇，那个就挂底了，还条鱼。不是挂底了吗，亲？怎么上面一条鱼啊？我操！我还不小，不小！我去！哇！还挂在个草了，应该是，然后我把它拔出来了，这就是单钩的好处啊！哎呀，我去，还不小哎！我要掉了一条，刚刚挂底了，然后一扯出来有一条鱼，哦，哇，这条还大。本来挂底了，我的是8号的指向，直接从那个草里面硬拔出来了。哇！哎呀，我这个还大，它新手保护期，我是老手技术。哦，单钩的好处，挂底了硬拔出来，哎，出来了单钩，这是技术。他刚刚上那条是新手保护期。来呀，拿个今天下午那个钓鱼的学生去，你送给他，我找不到他再来。点关注不迷路。你们觉得在我家的阳台上能钓到什么鱼？来吧，抛下希望的第一竿。刚刚下了一天的雨啊，这个水已经涨上来了，不知道今天好不好钓，咋整啊？我们铃铛全部用完了，好像。咪咪借用一下你的逗猫棒啊，放在这个绳上。坐等大鱼，咱先上个抄网，抄网已就位。哎呦，难搞了，又放水了，那里放水，冲了好多垃圾下来。哎，那不是我的骑行服吗？什么时候跑到河里面去了？来吧，搞上来，吃一下鱼，吃一下骑行服，弄上来，还是把它捡上来吧，也不能乱扔垃圾。不知道什么时候掉到里面去了。我的骑行服呀，轰的。哎，还是有感情的。他18岁陪我去过西藏，保护过我很多次。哎，看一下这里的伤痕，之前摔过很多跤。来，保护了我，怎么去河里了？哎，改天天晴了洗干净，好多垃圾飘过来了呀。不好搞啊，那个水是从那边小河里面流过来的。我这里是个支流嘛，那边是水库下来的水，这边是一条河流，支流汇入口。完了，那个树枝又去我抛竿那里了，难搞喽！不行了，玩不了了，垃圾越来越多了呀。哎，咱今天就先收了吧。难搞这么大的水，怕是又要涨洪水的节奏，看着。哎，涨水了，咱们4条鱼来解解气，就你的吧，咱们今天来个红烧鲤鱼。吃不吃鱼啊？涨洪水了，当然不钓了，吃鱼去。不准吃我的鱼，这是我要吃的，这是我晚上要吃的。也不准吃，先放点胡椒粉，香的嘞。秘密，先炸至8分熟，把辣椒给它爆香，放1勺盐，再来点料酒去腥增香，倒入我们的山泉水，这是好吃的关键。灵魂山茶油肯定少不了啦。最后一步，撒上紫苏，搞定，咱们的茶油紫苏红烧大鲤鱼就好了。哎呀，真香！光盘行动。点关注不迷路。
好的风景哦。大家好，我是邓先生修车。咱们今天把旧门的玻璃换到新门上，因为它贴了膜。事情是这样的，我刚刚去夜钓的路上呢，然后就下了雨，好好。哦吼，哦吼了，西瓜都压掉了，来出来，快点！哎呀，这里不准停车哦，谁停到下面的？啊，不好意思，现在是西瓜地的主人来了，让我们先拿1万块钱，不然不让我们走。我们是想先弄上来，然后等交警处理的。人都这样哦，人都这样这么快的路也换你的。这个价格没谈拢，只能是让吊车先走了，先把车放这里，明天再来弄。已经报完保险了，现在让我把车放在交警队，等什么时候赔偿到账，什么时候放车。起飞喽！真的起飞了，这个。这个旧门的玻璃贴了膜嘛，咱们换到新门上，因为这个玻璃太透彻了呀。拆下玻璃升降器，变形了，暴力拆。现在用刀把防水层的不干胶给它切除。搞了一下午呀，天都黑了，开掉。其实吧，我修车也不是很会，本着能拆就能装的原则，只要不多螺丝就好了，是吧？之前吧，掉西瓜地里是意外，我那个 ABS 的线坏掉了，刹车泡死了。但是雨天真的路滑，咱们雨天开车还是要注意安全。来吧，开掉，刚才是7.5米，于心凌的急性大误。来，我是说你这都不打不干干。我可以，我刚刚在想，你这都不打，应该没打到，还打到。看这什么样？好可爱。不可爱，你不可爱。3号秀哥，大草鱼力气蛮大，差点跑了。咱们问大哥哥，草鱼一条哪里？草鱼一来就是一群，咱们现在临时加一个大哥哥，1号的 P 直线，敲击它让它失控，这么敲它都不动，应该不是大鱼，就是瓜底。是不是？是。Nice 啊！应该是。拿出来握着。这条是条鲤鱼。咪咪下来了。卡到上面，先勾出。我的脚好臭，好酸啊！哎。今天晚上口还可以啊，又是草鱼又是鲤鱼的，全是大的。小咪子，打。等一下。来了。好，这个鱼好聪明啊，知道这么多口。柠檬好像是柠檬。哇，这个鱼这么聪明，没吃完。好鱼，好像柠檬是条鱼。还没吸完它的力，够浅了，它够浅了。
放心，搞真可。一直吃不进去，一条比一条大。草鱼、鲤鱼、草鱼，第3条了。今晚上3观真的可以3条了。今晚钓了3条大鱼，收工吧。可以了，这么大一个业务，收干玉米，再来一包谷麦，玉米再来一点，再来一包这个西部风的树伞9米大板砖。Fire the home! Fire the home! Fire in the hole! 搞定，明天过来收鱼。点关注不迷路。你们觉得在我家的阳台上能钓到什么鱼？之前涨洪水嘛，水已经淹到家里来了，这是隔壁。没有想到吧，我还有一个钓鱼的阳台。这个淤泥大部分已经清干净了，就剩下把东西洗一下，然后消一下毒就可以了。开搞。窗外雨声滴滴答答，3天3夜都还在那儿下。又是我最爱的你呀，3天3夜都不接电话。难道这份情就这样走了？这就是你的回答？我不介意爱上了他，我只担心你过得好吗？这么多年一直千辛万苦，只为了爱在挣扎。这么多年一直用尽所有，却赶不上你的变化。其实我总像个孩子似的，永远都不会长大。无奈你还是走了，我的梦还是碎了。吃西瓜，好甜好甜，不甜不要钱。大雨还在下，你的心里怕不怕？这么多年是否没有找到一个家？大雨还在下，我的心里好害怕，就连自己最爱的人都留不住下。大雨还在下，你的心里怕不怕？这么多年是否没有找到一个家？搞完卫生已经到晚上，咱们来钓河吧。今天用的是7.5米的鱼腥明迅农味吉星大物，来了，端2颗甜薯果酸。今天的水深大概1.5米左右，来了，抛出希望的第一竿。来，我去，大的。第一竿就是大的，我去，看下竿，下去搞它，下去搞。个小鲤鱼子，哎，搞定。哇塞！一竿下去就中了，第一竿哦，漂亮，感觉可以，第一竿就中了，继续，让我又守了5个小时没口，哎，好在爆桶了，那桶爆了，1条鱼。点关注不迷路。你们觉得在我家的阳台上能钓到什么鱼？老咪子，吃饭。在哪订的？还有今天天气不错哟，还下着小雨，水中氧气应该很足。掐指一算是要暴富的一天，水位也挺深的。耶，还有小鸭子，开搞，挂上安全绳。哎，你们走什么呀？怕我干什么？我不会做鸭。好了哟，来放定笼了。估摸着没发现上次定笼是被我扔了。抛下希望的第一竿。
你别惹我，我也没试过溜鸭子什么手感。涨水啦，要不了喽。这边水全是浑的，那里清了，这里马上要清了，马上水要变清喽，抛下希望的第一杆。OK 了，装上咱们的警报器，鱼吃了会报警，咱们先上去看店。我不吃和尚，我不吃，和尚，不吃。老咪子啊，刚刚下了雨，涨了水，我们去那个清水的地方试一下路亚吧。走起。其实把路亚打过很正常的，来试一下这个猫鱼今天开不开口。小黑这么怕嘞？第3天了，15过3啊，再不上鱼就不给面子了。钓鱼要打窝，钓就更多。姑娘吧，这个水越来越清澈了呀，那边几片清了，有趋势马上又清了。仅仅1晚上的时间，已经从短袖变成了长袖长裤，变天了呀。按理来说，变天的前一天是要报货的呀，因为马上变天了，鱼已经感知到了，它要提前吃饱，储存好能量，应对接下来的冷天气，比如过冬嘛。可以钓不到鱼，仪式感必须要有。喝先喝。快睡着了。什么鱼？看一下。等一下，不要着急，好像是草鱼。你这把我吓得，会做噩梦的。睡着了，你给我咬一口，调皮。什么鱼？看一下，青鱼，我去。草鱼。好久没钓到草鱼了呀！我都怀疑这草鱼哪去了呀？半个月没钓到草鱼了。不跳！小草鱼哪里？好久没钓到草鱼了，虽然不大，也没空军啊今天。继续，现在凌晨3点呀，这个草鱼是当宵夜在吃吗？咪咪，你怎么从这里进来？中鱼啊？是不是看我上鱼了？你太胖了，进不来，卡住了吗？帮你，是不是卡住了？这里有个玻璃，谁叫你要从这里进来？卡住了。屁股太大了，你屁股。从这里进来，你太肥了，咪咪。来吧，继续。给我听着，小的不要吃了，我希望下一条是大的，不然别打扰我睡觉啊。
我去，领导小，忙不赢啊！好像跑掉了。跑掉了。哎，正好起来吃宵夜了，我还。早，现在是早上5点钟，我这个灯就一直不关吧。每天晚上让这个鱼习惯有灯光的存在，晚上就钓得到了。点关注不迷路。你们觉得在我家的阳台上能钓到什么鱼？打个隔夜窝，明天钓得多，先来一包砖头。来吧 ，Fire the home， 搞里头，来一点点玉米，搞定，明天过来收鱼。好像确实很乱耶，有点看不下去了，收拾一下。无敌开山神斧。唯同逝去了的梦，欣赏雨中戀人們相互送。那雨後的冷意，昨日也一樣濃。寂寥茫然的風。楼梯我是加长了，从这里放下去，钓到大鱼就下去捞鱼的。但是这个有点不安全，昨天戳到我的屁股了，今天重新给它改一下。找了2根棍子把它加长，这个带安全绳就安全一点。再来个保险绳，安全。咱们今天还是用诺亚杆粉杆子搞一个2.0的粗线，金刚硬刚它。上线的话，咱们拿出左手，4指绕一圈，2指绕一圈，拿出这个小线圈，线头缠绕4圈，然后锁紧，卡上线杯，一拉紧就可以了。上线的话，咱们上个8分满就行了，上多了会扎线。来吧，单钩通线4号指线，管理玉米就行了。跑下希望的第一杆。来吧，2号皮主线8号单钩通线，上颗玉米就行了。跑下希望的第一杆。这线太顺滑了，又是第2杆刚绑好，丢得太远了，竖上去了。不鱼了，我不想绑了呀，划船，我服了呀，连绑2个，这个线太顺滑，我轻轻一丢，丢过头了，哎，不绑了，开船。走起！窝子捞掉就捞掉吧，绑起我已经心烦了。这草鱼估计也吵走了，真的是刚刚轻轻一丢，丢到前面，然后又更轻的一丢，又丢过头了。哦，哎呀，是的，是神，哎，不好玩，不好玩，回去，不知道窝子捞掉没有，动静不是很大，你回去继续钓。停，这根刮到我就拿不上来了，轻点钓。哎呀，哎我生气了，我跟你讲。跑下希望的第3杆。哎，这次我已经丢得很轻了，还好，差点丢过头了。好了，收紧风线，4手，这脖子不行，脖子捞掉了。
掉了，白捕了这个窝子，不然我直接钓是很多鱼的。哎，窝子没了，来了一口，我开船都没把窝子朝散吗？再吃，到底了，居然拿得动，鲨鱼吗？这是，干。捞鱼，钓不到就吃鱼，哇塞！昨天钓的。听到了，不去，听到猫给烧死。来了吧，终于，刚吃完饭，帮我把灯打开。什么鱼？来，抄网继续，抄网。我听到了，我在拍录像。哪个小屁股啊？哎，不用，我这个楼梯我今天加固了，上了安全绳。小屁股，就这啊！到底了。一个小屁股，哎呀，草鱼跃龙门啊！不应该是鲤鱼跃龙门吗？搞快，拖出窝子来，直接拖出窝子来。还有，不要紧了窝子。来吧你，硬拔就是硬拔。你呀嘿，要垂死挣扎了！来吧你！我来！你好凶啊你！来吧你！那你哇野性十足啊！这条鱼，哇塞！就这，还是今天那个船划的有点进窝子了。唉，现在8点钟才上鱼啊，进窝了。这条鱼好野啊！你没卸完就搞上来了，你再留会儿。唉，香的嘞！不容易啊，这条鱼真的。来吧，入户。